发财，大年初一系刘玉文同大家睇天气，喺度祝大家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。年初一阳光普照，下昼大部分地区嘅气温啦上升至24.5度，天文台咧亦都录得22.8度噶，系自2007年以嚟最暖嘅农历新年。转睇下今日喺天文台录得嘅气温，系介乎16.4至到22.8度，而6点钟气温有21度，相对湿度74%，黄色火灾危险警告现正生效。交俾田先生。年初二大致天晴干燥，但局部地区嘅能见度会比较低，早晚部分时间多云，高温有23度噶。风势方面系吹轻微至和缓嘅偏东风，由于风比较弱啊，不利污染物嘅扩散。年初二烟花回应嘅烟雾啦，可能会散得比较慢啦。一股和暖嘅偏东气流就会喺未来几日继续影响住广东沿岸。年初三四大致都系天晴和暖。预测听日上昼嘅空气质素健康指数就系中嘅水平。预测最高紫外线指数啦就系7，强度属于高。再转睇下其他城市嘅天气。广州多云，澳门有雾，厦门多云，台北天晴。上海多云，北京多云，沈阳都是多云，首尔落雨，大阪多云，东京明朗，曼谷有雾，吉隆坡明朗，新加坡大风，雅加达落雨，胡志明市多云，马尼拉有雨，墨尔本天晴，悉尼明朗，布里斯班骤雨，奥克兰明朗，温哥华多云，三藩市洛杉矶天晴，纽约多伦多多云。欧洲方面，伦敦明朗，阿姆斯特丹天晴，巴黎、法兰克福同苏黎世骤雨。天气先讲到呢度，拜拜。